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人生方向盘。那这个节目叫做人生方向盘的原因，是因为我们在职场上都是人资背景，而我们从参加面试的求职者到成为公司的员工，之后继续留在公司里的资深员工，再来就是离职的员工身上，看到许多不同的面向及人生的选择，在每个不同的阶段难免迷茫，希望我们的存在能让大家有一丝丝的指引，不再感到迷惘。Hello， 大家好，我是 Helen。Hello， 大家好，我是 Queen。欢迎收听人生方向盘。今天的主题是同事生病让我好困扰，同事咳嗽不戴口罩是想要我的命吗？对，没有。哇，这有一点这一集为什么会讨论这个题目？其实是海伦要求的。没有，因为有一些亲身的经历哦。好，那我朋友的经历。他主持应该超过1年半，还是这种戏还是演不是那么 OK， 还是不太流畅。好，再给他一次机会。你说这是我朋友的经历，是吗？好，算了，我们前面已经知道不会剪掉。好，再来。好，我们先问一下，就是说生病到底要不要戴口罩？要。什么病要戴口罩？我不管你什么病。好，我这边为什么这么讲呢？你为什么这么讲？你说的啊。我以为你要回答我没有，可是我可以先讲为什么。好，你讲。因为其实是保护你自己，对，因为你的这个抵抗力比较弱了，好不好？其实我觉得口罩呢，所以第一个就是防这个呼吸道，还有这个喉咙啊，你讲话。好，我这个常年就是过敏儿的一个经验。我觉得戴口罩，它当然就是你可能你咳嗽、把痰病什么的，你可能可以保护别人，但是我觉得保护自己这个你讲的没错，因为其实我们的鼻子它就是瞬间接触到冷空气的时候，你的鼻子啊、气管什么的，它就整个就是很容易缩起来，或者是说对，你就不用讲话了。这样说，这就是还是一种反正保护2个人啦。这样，这一题的那个灵感来自于就是我的朋友。好，大家自己请ChatGPT 翻译一下。总之呢，就是我们不是我。我不予置评。希望我他没朋友。对。对，我的朋友都我想象出来。好对，就是朋友的同事就是可能前阵子啊，因为这件事情其实已经一阵子了，所以那时候我们在讨论的时候，刚好这件事情就是深受我朋友的困扰，因为他旁边那位同事就是一直咳，然后那个咳呢，就是会带着那个有痰的那一种。那他会吐痰？不会这样，不会这样。不，好这样。没有，但是他越咳越严重的时候，偶尔会去那个厕所这样，因为他咳真的很严重，是真的严重。会吐血？没有吐血。有的话可能也是在厕所吐，但是真的超严重那种，是你就想那种重感冒，然后不是都会有那种痰开喉咙的，然后那一直咳，就他每咳一下你就觉得他的。你可以看到那个病毒在空气中的样子的那一种。那你是有戴 AI 眼镜是不是？没有 4D 的，没有。我想象力，我想象力。他说在空气中，我们再把时间点拉回3-4年前好了。3-4年前，那时候那个 COVID-19 是不是有那个日本就有影片啊？就说有个妈妈，他们家好几口嘛，但有一个妈妈，他们家都中，就妈妈没中。因为他就是有说先喷一些那些东西，对，然后后来就是说灯关掉的时候会说那些病毒会亮亮的点，有没有？跟那个血肌反应一样，很像。你不要讲那么恐怖，我的命案现场。超可怕。真的，那个谢松善老师，对不起，因为我蛮喜欢看这种，反正就是血肌反应啦，就是你这种你关灯之后，你就算把血擦得多干净，你就肉眼看不出来嘛，但是你关灯，你用那个照其实就很明显。对，所以他那个病毒就是这样子，就是他关灯，然后就会说原来在哪里，就只有那个妈妈没有，因为他有喷一些什么产品，是不是？不是，因为那妈妈勤洗手。因为妈妈洗碗、洗筷子、洗蔬菜、洗锅子、洗衣服通通都是她，好不好？所以做家事也有好处，知道吗？你说在那个时候，真的这个点我没想过对啊，那这样讲勤洗手真的是有用。重点在于勤洗手没有，我们在讲 COVID-19 的时候，对 COVID-19， 但不是说不是 COVID-19 不用洗手，这是第一个。对，那再来是说，刚刚他没有，因为海伦说他觉得想象空气，我想象中是这样，因为我印象中我那时候应该是 COVID-19 那时候吧，还是什么时候忘了。总之就有医生就是或是研究病毒的人就说，当我们打喷嚏的时候，对，他那个速度之快的。
它是瞬间你整个很多的你的空间很多地方都会被弥漫的病毒。那时候还有宣导大家要干嘛？那个上厕所马桶盖一定要盖起来再冲，因为他说你一冲的时候就噗出来，就是你的水没有喷出来，但是你的病毒是在你的空气里，对，你看不见的。然后通常你就是我会往你马桶后看，你的脸就会跟病毒一起碰面，类似这种感觉，应该是这个意思。所以总之这件事情就是我朋友嘛，他的亲身经历。当时那个他的坐在旁边同事是没有戴口罩，然后他可能想说只是咳一下而已，但是真的越咳越厉害，越咳越厉害。那我想问一个问题，你有曾经历任过公司规定公司的员工如果咳嗽要戴口罩吗？请问大家可以强制这件事吗？你是说公司可以强制这件事吗？我觉得还是只有宣导的一个那个叫力道就是要像病假权立法吗？你是说戴口罩？对啊。因为结果他本来没咳啊，结果你咳一咳，结果你咳嗽，然后你请病假。对啊，我朋友就这样，没有啊，会讲的是实际，不是说实际案例，而是说今天真的隔壁本来应该说他本来就在咳嗽，可是导致他隔壁就也咳嗽，对，那隔壁会觉得好像被他传染，那他就请病假，那他也会觉得都是他不戴口罩啊。那请问第一个公司可以强制员工戴口罩吗？觉得还是不行，好像不行嘛。对啊，因为他还是有人身自由的问题，自由选没有是没有这个法律不行，还是真的不行？因为当时警戒3的时候，谁不戴口罩把你抓走？我跟你讲，没有，因为那时候有立法，对嘛？所以答案不是不行啊，是我们没有这一条法啊。你说公司这个法还是那个法律的？他可以他不一定，他劳基法里面也可以啊，就是他这个应该立在这个劳动基准法的里面哪里或是什么的，我不知道。因为就像你搭捷运，他那时候不是强制你一定要戴口罩吗？你才能搭捷运啊。对，那个就是捷运法啊。可是那个是没有，我的意思是说，你说要怎么样去防范这件事情？对，我们就是说，当然宣导是一件事情，但是怎样可以让我们的劳工更有友善的一个工作环境？好，那我觉得应该是说，没有，这先跟大家再宣导一遍，没有这个法，目前没有找不到。对，没错。我觉得应该是说，如果今天这件事情因为我们的办公室，它可能不见得现在办公室都很喜欢开放式的嘛，它不见得是那种一格很高，有没有？有些怎么超过你的头？对，会超过你的头吗？应该不会，就是我说很高的那种，那可能至少有一个防护啊。现在都是这样平面，然后每个人都就很近，一定都是会看到他的脸就对了。对，你就因为老板一定要看到你的脸，一定要看他干嘛。大部分好，总之就不是那种高的啦。现在很少做那个办公室 partition 很高的，什么板的那种，对，总之就是他一咳，一定大家都会。就是可能病毒都会跟他接触。我跟你讲，除非你单独一间，然后你的空调也单独只有你这个出风口，这很难大家知道那个办公室有做过这个可能总务的啦、管理部的就知道，那个办公室的那种大楼办公室的，它几乎是中央空调，它是中央空调吹出来的嘛，所以是大家吹来吹去的嘛。知道吗？所以整栋大楼都没有，它一定会有几个那种。也没有要看管线啊，我们不是每一家都是一样。但是我觉得应该说，你已经，但你只要先讲你自己这一家的公司就好。对，所以我觉得这个要该怎么办呢？把他叫去会议室工作。我自己有想过，就是说，因为其实如果我自己想过说，如果这样子主管知道这件事情，他有需要主动做什么吗？好，那我想问一下这我临时问海伦的，他等一下他每天都在问我。你身为永续顾问，你会建议如果一个企业它可以多元共融，他不舒服，可是他也没有到必要请假嘛。那你会建议他怎么公司？你会建议你做永续的那一家企业，你会提出什么改善方式？我已经想到，因为我怕他等一下问我。你是说我是想好才问他？你是说这件事吗？对，如果就是他跟你说，我们公司有人这样，你是永续顾问，你觉得有什么方法？你给他5秒。我会我自己有想过，好，就是因为我会安排一间教室。我公司都没叫，好，这也是一点。对，因为我那位朋友的公司是有的啊。而且也曾经发生过，就是那个同事得 A 流，A 流就不用来了吧？没有没有 ，A 流会传染嘞。对啊 ，A 流会传染，可是没有现在没。A 流是法定的传染病哦，可是他没有要你隔离啊，那就要请假啦。没有，那时候就是安排了一间小的个人空间给他。那他怎样？厕所也在里面？没有，那就对啦。
哇哩嘞！但是你至少可能是怎么讲？你的空间可能就限缩在一个小地方，那个空间不是仓库哦，就是个人的一个工作室，也不可以是那个哺乳室哦，不是有一些公司会这样哦，有公司很多公司没有哺乳室，他就把它用在机房，我听过，真的是不要闹了，不是很可笑。讲到这个哺乳室，总之我前阵子有想过一些问题，就是也不可以用在哺乳室，但绝对不行啊，因为哺乳室就是隐秘嘛，真的这非常没有尊重人欸。就是我那时候就在想哺乳室的一个，就是现在大家会觉得说，职场上比较生育率很低啊，应该说生育率很低。那我们对于生育的，就是职员他们的这个叫友善的一些措施，其实是要先有，还是要先这些员工先有 baby， 我再来建设这一些措施。我自己想过，我觉得应该是公司要先有，我才觉得好像比较放心生。对，但有些人是那个等你们有人要生了，我再想办法。跟大家讲一下，应该绝对是先有，不然立法不会说100人以上强制设这个哺乳室。可是这样有强制吗？有啊，100人以上，你看他法律又没不是，因为我有发现。要100人以上哦，因为我发现访谈的时候，他们有人说他们有育婴室，就是说有育婴桌，但是实际细问说没有育婴室，但其实是蛮大。你这样，因为我才想要问你，为什么法律有规定？有100人以上，然后他要补助2万块，但是大家可以去申请。但是有可能法律，一间公司看起来100人，他们不见得投保在同一间公司，对吧？那就表示他不是同一间公司。但跟大家讲那个对，但我的意思是说，没有，他是这个场所。因为比如我们现在逛百货公司，对，我们逛百货公司，是百货公司的实际员工在那一栋里面上班的有没有100人？可能没有，可是它里面是很多其他进驻的厂商，你是说那个就有嘛？所以它这里的这个人数它就有啊，那它当然就要设啊，或捷运每一站有可能100个员工吗？不可能嘛，就是他那个场所他就还是要设啊，是这样子吗？大家法律再念5遍。想一下，好哦。他先想一下，我跟大家讲一下，我刚刚问海伦的那个问题，因为我是在想那个育婴室，就我在想那一间客户。你说的应该是流动人数超过100人吧，不是指员工人数。没有，他有一些这种大卖场这些，他是强制你要设，但是真的企业100人以上的，你就是一定要设员工投保人数，对啊，所以我说如果这间公司它有200，对，它可能有4间公司的名字在这是有操作，这是有这样，这我都不好说，就是真的，大家以后听得懂。好，你的方法是什么？那我的方法是什么呢？你还记得题目是什么？他一定忘了。对，我忘了。好，答案就是说员工一直咳嗽，那他又没有到要请假的地步，那应该怎么办？我个人建议他就是第一个，你就是让他在家工作就好。没有啊，公司就没有这种制度啊。不是啊，就是提出来啊，就是大家就要提出来，因为你就自己提啊。不是，就是我不是说自己提啦，我是说我今天是站在企业管理的角度在看的话，我应该会特别提出台这样子的一个，就是比如说得 A 流这种法定传染病，你又要做大众运输嘛，然后又来这，那如果同仁又生病，那我就会特别提出来，因为现在有很多公司它有一些叫做我们比如说弹性假，但是它的弹性假到底可以用在哪里呢？我觉得就用在这里。那它可能可以用在这些上面，或是之类的，或是有一些什么我有看到有什么放空假，最近才看到，我也想要，它叫放空假有薪放空假，好棒哦。OK， 但我们现在的是有薪，但他又要工作，那就叫他弹性上班。那排班的同仁，那当然就调班，就不用说调班，这样还是要上班。没有调班，就是他今天改成休假，变成调休。对，调班的人。对，那我觉得如果您是坐办公室的人。那我觉得公司它可以用一个，就是说他要例如说你要是什么什么的，你不能不然大家一天到晚都说我感冒就好了嘛？不可能吧？
因为你刚刚提到这个，其实我有想过。总之就是为什么我没有这样回答，就是知道那间公司是不可能。OK， 对，但是这个方式是很好的，就是它说一个弹性，它既不会影响运营，因为可能他就在家上班嘛。那至于你公司能不能让他居家上班，这个就看公司的一个弹性的接受。那再来，我还有第二个方法。好，你知道为什么？因为你大部分提一个方法，老板一定都会打掉。对，就像我刚刚这样。就像他刚才马上打掉我。对啊。OK， 第二个公司就给有薪病假。你说哇，亏你真的是有病。老板想说，公司给你，公司给你开。这时候你一定最少要提2种方式给老板选。我知道，他一选说一个有薪，一个居家上班，一个居家，算了，居家好了啦。好，他就有可能。你以为每个公司的主管都像一样那么有种？那你就慎选公司。OK， 慎选主管。然后我觉得我会用哪些点，可是你在提出这些你的2个方法是这样嘛？那你为什么会提出这2个方法？你也要解释，你不是好像有提就好了。这很多主管就想说提看看有提嘛然后就好像念过那就算了。其实不是你还要讲说为什么。那种主管就是没有真的想帮你，他就只是想说我帮你去讲。对因为反正最后都会说，反正老板说不行。对，那你就多忍忍吧。那我也会特别跟大家，我是用我自己的方式啦，我会跟人说，第一个就是我们可以给有薪病假，当然他要提出证明，那可能1年是几天，OK， 好，1年5天某一个航空差点把航空公司讲出来，今年开始10天，哇哦，有薪病假。再来第二，还有科技业也是有某几家我有看到，他就是为了留才嘛。那我先跟大家讲，绝对不是为了留那时候生病的那个人，是留其他人。为什么？就像海文觉得他的朋友觉得咳嗽，隔壁一直咳来咳去，自己有点害怕。他咳1个月，好，这有一点害怕。好，这个，然后再来，我觉得还有就是，我不知道大家在人数再多一点的企业是有每个月要进驻那个护士跟医生来的对，这种你就要强制他去看。对，安排啦，不是强制。你的强制让我有个画面，就是有人架着他过去，然后坐在医生前面。没有，对啊，这种就是要追踪嘛。对。然后他来，你就是要让他看，这也是不是一招，是一种关怀。对。跟大家讲，这也要钱，大家不要以为不用钱公司请这个都要钱，而且你有几人的话是多久，然后医生，然后护士要几个。我跟你讲，这不同人数这都几百人以上的啦。就会有这种，所以有这样子的时候，你也可以请那个员工，就像刚才海文举例，他是1个月了嘛。对啊，那你厂户那个绝对来超过1次了，一定会有1次，好不好？他会遇到没有？他可以建议他去哪一家，改去哪一家医生看，或是要不要去照 X 光，或是他根本其实是什么问题就像他考不好，只要戴口罩就没事啦。为什么？因为他就不会吸到冷空气啊。这也是一种嘛。但有专业的人告诉他才会有嘛，这也是一个。那对，所以也会跟大家讲说，这也是一个留才啊，所以大家可以跟自己的公司的人，但我的朋友他是有跟主管说，还是让他自己去那个小房间。那这样，就是因为他在他旁边咳嘛。对。可是主管也不去请，主管无作为啊。他有跟主管反映这件事情，主管应该会说，那你不会自己戴口罩吗？他有戴啊，本人有戴，我朋友有戴。还是他请假？他后来有请假，因为去看医生真的，他是看什么科？就咳嗽。就他终于1个月后染上了咳嗽，在这样的熏陶下。好，对，所以他是有试图跟，而且不止一次，试图去跟主管说一些方式，但是主管也没有回应，是没回应。对，好，那我想问一下，如果你今天是主管，按你同仁来跟你反映，你应该要怎么做？你能强制他请病假吗？我不会请他病，他如果有病，他可以请病假。对，但这个我不会去管他，他要请当然可以请啊。对，因为我的就是我的方式，我风格就是，你如果真的生病或你想请病假，我是不会管你的。对，因为我也不是医生，我也不可能帮你说你这没病不能请。对，但如果他提出他的一些想法，我自己衡量下来，我觉得如果可以短时间
是可以舒缓这一个状况，那何乐不为？那我可能就要请那一位主管来我们这回答他，因为我不知道他的想法是什么。因为我不知道想法，因为我觉得一个员工已经提出他自己的一些变通的方式的时候，应该是他已经在思考想要解决这个问题，要不然他通常的员工可能就想说算了吧，就可能再忍个1天2天。他是忍了1个月了，但是可能半个月的时候他有提，或是可能1个礼拜的时候，但是就是一直没有回复啊，他就只能自己忍。这个我第一个就是办公室要有那个空间，第二个他可能还要考量到，那我其他员工也跟我提出的时候，那如果我同意你去那个会议室，那其他同仁也提出，因为办公室开放的嘛，那我其他人也提出呢，那怎样大家都去会议室上班？那会议室只有一间小间1个人。对啊，没有，我是说办公室的其他人也提出了，那怎么办？所以其实根本的就是请那个咳嗽的人去那一个，对啊，就会是最根本的原因。对啊，绝对不会是说你。如果是我对不起哦，我刚刚听到还有人说那个同事要求说他要去，他没有要求他单独办公室，答案是不可。如果我也不会答应。我为什么？我刚刚有先讲为什么不会答应，因为我这个办公室如果有20个人，一个咳嗽，然后只是坐远坐近而已哦，可是空间是同样的。对。可是那其他18个也来跟我说 ，Hello， 我要过去。但是如果这个能行吗？当然不能啦。可那如果主管他是够有 guts 的话，就叫那一个咳嗽人进去。对啊，逻辑是这样。但是他却不做啊，不做，所以我的朋友才会提出这个嘛。你不让他进去，那就我进去啊，不然我在旁边就是等死。他的对，但是我的认知是，我是那个主管，我也不会答应，但是。我当然会说，要么那个人请假，要么他就是回家，要么怎么样，要么就是他去一个个人空间工作也可以，就是等于他对于2个人都无作为，OK，所以员工得自己想办法。咳嗽那个人他自己也没提出来，他就狂咳，他就只顾自己咳，他也没有提出任何，他应该不会特别提出。对啊，所以你只能别人你觉得会受害的那个人提出解决方式嘛？对啊，所以这种也蛮无解的。所以这时候最后应该怎么办？最后投申诉，找人事申诉，知道吗？好，这还有那你说他有人事主管啊，我申个屁啊！你说谁？不是，没有说。我不希望有人在没事又申诉我。可是其实我自己，你觉得这种有用吗？因为我们的那个就是说，假设你真的没有，他就会有一个就是公司有什么意见可以投诉给公司的这个对啊一个信箱什么部门嘛，或是什么老板、董事长的话之类的，有没有？有哦，很多公司有这个哦。对，那你就写给他，就这样，好不好？好啦。就是 A 不行就 B 不行就 C， 而且你一定要 email 好不好？一定要有，你不要想说我有啦，我就赖他啦，赖就删掉啦。OK， 还有你不要口头说，对，这跟告白不一样。我觉得我们不用告白。我朋友应该是口头说，你口头跟他聊天，他有 care 吗？我觉得我朋友好像他如果是跟他先写信，就说那你可以口头就说不好意思，主管，我刚刚有寄一封 email 给你。那他不理你 ，OK， 你过1个礼拜再写吧。再不理你，第3次你就可以去投诉了，就可以找别的管道啦。然后你顺便就把这2封信截图吗？夹带，大家要夹带哦。绝对不是截图，是下载夹带这封信，然后那2封信，然后直接说，你也不用特别讲，你就说我现在遇到这个困扰，然后你顺便把那2封信直接用进去，那看收到信的人就知道。原来你已经告诉主管，知道吗？通常这种时候是不是也不用在这个公司待了，是吗？我说好像会有点怕。先看他钱够不够。你说不？如果钱够就忍一下。不是啦，就大家自己综合考量，因为我们不可能每件事遇到都说那就算了换公司嘛，不可能是这样。但是想要跟大家讲说，第一个你自己一定要有判断是非的事情，第二个就是你要知道用方法怎么用，这很重要哦。你只有嘴巴说，那你说完就算了，关我屁事。真的，我发现我朋友应该是嘴巴讲。对啊，你念100次，这关我屁事，真的。然后再来是第3个，你要敢用啊，敢用这也很重要，知道吗？因为有些很多很知名的，他也不一定是最顶尖的但是他们是敢勇于尝试创新，所以他们才能够得到这样的一个成就或之类的。对，那这边还是跟他呼吁啦。对啦，就是你要干嘛？戴口罩。就讲了那么多，
对，没想到我们竟然会同步说戴口罩，不愧是算他怎样，跟我 tempo 一样，他以为我要骂他。没有，想跟大家讲说，你说，其实就是今天不是在职场，你今天去听演讲或是做捷运，当然你如果有这个症状，你就也可以戴口罩，保护自己。对啊，希望大家身体都健康，然后真的很不舒服啊，就去看医生。对，然后呢，你不敢就是告诉你公司的主管或人资嘛？对啊，你就把这一集寄给他看。因为我们已经教他怎么说了，对吧？我刚刚好像有示范，你刚刚有示范，对，有示范嘛，一些做法，然后案例也就是说举例哪一些怎么做怎么说，对，都有告诉他。那你可以把这个东西分享给他，不小心传给他哦。那你先后面这一段就是卡掉。开玩笑，就是说很多人想说啊，我根本不知道怎么做。对啊，我没有方法，我要怎么去说服人家？OK， 那其实最重要就是大家就是要提升免疫力啦，就是多喝温水啊，然后真的不舒服的时候要休息跟看医生，有时候多休息。对 ，OK， 希望大家身体健康。拜拜拜拜！感谢今天收听我们节目的朋友，欢迎大家把节目订阅起来，节目一上架你就会收到通知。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也请给我们5星好评，让我们更有动力哦。耶！